王娟格格说故事。好故事在寒生，今天要为小朋友说的故事是人可以活到几岁。好，王娟格格要说故事咯。我们上次有提过说彭祖活了几岁啊？820岁，哦，很长对不对？但是我们今天这个人原来可以活几岁，超乎你的想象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人原来可以活几岁。这是一个介于神话传说或者是民间传说之类的哦，我们来听听看咯。传说中啊，天地刚刚开始创造的时候，所有的东西啊都不知道可以活几岁。有一天呢，大神啊就把万物都招到面前说，明天一早我要来分配你们大家的寿命哦，到时候听到我一喊，大家自己要来领寿命啊，好像领礼物一样哈。好了，知道了吗？因为大神啊最疼爱的是人，所以趁大家不注意的时候，就偷偷把人拉到一旁，然后塞了两个东西给他，然后并且跟他说，我知道你很贪睡啊，那来来来，把这束荆棘啊拿去当那个被子啊，还有这个黑石头你就拿去当枕头啊，晚上呢不要睡得太熟啊，啊，记住了啊，盖这个荆棘的被子跟用那个啊黑石头当枕头啊。好，这天晚上啊，人啊还记得大神的叮咛，他是把硬邦邦的那个黑石头啊当做枕头来睡，还有把那个很扎的那个荆棘啊当做被子来盖。睡到半夜啊，哎呦，人的脖子开始酸疼了，全身是又痒又痛，然后忍不住了，所以啊就把那个枕头那个黑石头啊远远的丢，就丢出去了。哦，这一丢可厉害了，你知道他丢到哪里了吗？他就丢到了石头上，所以就哎呀丢到了那个大石头上。好了，随后呢他就把那个身上那个荆棘啊往外一抛，落到了哪里呢？落到了那个大河的那个水源的那个源头上。于是呢，人就打开了温暖的被子啊，啊，兽皮啊，当做被子，哦，然后挪过来这个又软又香的大饼当做枕头。哇，你看，暖乎乎的被子跟柔软的枕头，是不是很好睡啊？哦，他就呼呼大睡了起来。第二天，天亮了，大神呐，很早就起来了，已经站在云端，就能喊着说：“谁呀？”谁要10万年的寿命啊？哦，这个时候声音啊穿过了云层，越过了高山，这样一波一波一波的传到人住的那个地方。这时候人怎么了？睡得正香甜呢，根本都没听到。但是石头啊，石头的诞生地那个山鸡啊没睡着，山鸡啊拍了拍翅膀，把被黑石头砸了一下。而这一觉睡不好的大石头啊就惊醒了，说，哎呦，哇，他出声了，答应得很快，所以这10万年的寿命啊就给了大石头了。接着啊，大神又用洪亮的嗓子喊着说，谁呀？谁要10000年的长寿啊？人呢，继续在向睡得好的嘞，哦，一点反应都没有。但是河流的水源头的那个水鸭子也没睡，他就拍着啪啪啪啪啪拍着翅膀，把那个荆棘啊刺痛了。而一夜睡不好的大河啊就这样被惊醒了。大河的啊一声，这10万年的长寿就给了这个大河拿走了。接着大神又喊了，谁要1000年的长寿啊？哎呀，这个人呢、啊、还是没有回应。哎呦，大神就急的就连忙叫了东风说，去，你去把人给吹醒啊。啊，没有想到这个东风一吹啊，人会怎么样？好冷啊，所以把被子盖得更紧了，是不是？然后睡得翻身倒头又睡，哎呀，睡得更香甜了，更舒服。不过东风啊这么一吹啊，吓醒了谁啊？山顶上的大树，大树唰喊了一声，千年长寿呢，哈哈，就给了大树了。哦，大神一直没有听到人啊来领取寿命，就担心极了，就
就使出全力的喊说：“嗯嗯，谁要一百年的寿命啊？谁要一百年的寿命啊？啊！”哦，像下诅咒似的。哦，这时候动物都醒来了，哎呀，正在打盹的鸡啊，没搞清楚是怎么回事啊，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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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啪，就拍着翅膀，啊啊啊！拉了一个长身，打了一个哈欠，哎呀，这一百岁呀、啊，给了鸡了。接着啊，马呀就踢了踢蹄子啊，长嘶一声说：“得了30岁。”牛呢眨了眨眼睛，呜，哎，得了20岁。狗就跳了跳，啊嘛啊嘛啊嘛大叫，它得了15岁。最后呢，大神很失望的说：“哎，谁要这5岁的寿命啊？啊，谁要这5岁的寿命啊？”这时候人呢、啊、总算醒过来了，慌慌张张说：“哎，我要啊，我要，我要。”于是人呢、啊、只得到了5岁的寿命，这5岁的寿命实在太短了，根本做不了什么事啊！这个人呢、啊、越想越着急啊，就跑去找了那个大石头，想要跟他交换寿命。记不记得，大石头是多少寿命啊？10万年，对不对？然后大石头就说：“你要跟我换寿命，我不换，我不换，对不对？我们石头也只有10万年。”人听了好不高兴哦，就说：“哼，你生气什么？你生气什么？我将来啊，我诅咒你，你要从里面烂，从外面裂，然后裂开之后再也合不起来。”经过人这么一诅咒啊，哎呦，所有啊，以后的石头啊，都是从里面烂啊，从外面裂啊，然后裂开之后再也合不起来的。而人呢、啊，又赶忙跑去找谁啊？找大河帮忙。大河可得意了，说：“哼哼，我才不跟你换呢！我们河流啊，也知道万年长寿才是好的。”哦，人听到可生气了，说：“那我诅咒你，我诅咒你！你这个大河得意什么？我让你白天叫你不能做，夜里不能睡，又你要一直永远往下流，不可以往上流。”经过人这么一诅咒啊，所以啊，你看现在的河流啊，白天都不能做，晚上都不得休息，而且它所有的河流基本上都是往下流，永远不可能往高处流。然后人呢，又匆匆忙忙的跑去找谁帮忙呢？大树，大树就摇摇手说：“哈哈，你凭什么喊我换呢？我们树木也知道千年长寿才是好的呀。”哇，人听了更不是滋味，就咒骂说：“你在骄傲什么呀？以后我把你砍了造房子，我把你劈了当柴烧，我叫你一辈子活得提心吊胆。”哇，但是人还是不死心啊。他就跑去找其他的东西交换寿命，却招来的是这样的嘲笑：“我才不要跟你换呢！你这个贪睡的人，你这个懒惰鬼，谁要跟你交换呢？啊，这么爱睡觉，这么不用功，这么不努力，谁要跟你换寿命啊？”哦，这时候人开始后悔了，但是来不及了。哎呀，他好伤心哦！5年的寿命能做什么呢？拍张 P 图也来不及啊，生儿育女也不可能啊，耕种收割也，啊，那怎么办呢？一切都来不及了，两个大牲口也来不及，一切都来不及了，怎么办呢？都是我爱睡觉，我懒惰啊！哎呦，他边走边哭，慢慢的走回家了。走啊走啊，这个人呢，就忽然发现那个鸡啊，蹲在那个架子上面，在那边哭喊着。哦，鸡在哭喊着。为什么我要有100岁呢？等到我活得那么老了，翅膀啊，尾巴上的羽毛，都不漂亮了，我已经要掉得差不多了。到100岁，我都没有毛了，我的爪子跟尖嘴也会啾啾啾磨得很平啊。哦，怎么办呢？快！哇！人这么一听啊，脑子闪得可快了呢。他说：“哎，你不要哭啊、哦，你不要哭，我这个，不然我5年的寿命跟你换好不好？我5年跟你换100年，好不好？这样子你就不用活得，你就不用烦恼活得太久了，活得太老啊，不漂亮啊，好不好？那我也不用担心我的时间不够，不能做什么事情了。你觉得怎么样啊？”然后那个鸡就叫着：“哎。”歪着头想了一下，说：“好吧，哦，
啊，于是他们交换了寿命。为了感谢鸡啊，人啊就取了那个白银啊，就让这爸爸那个白银粘在那个鸡的嘴巴上，然后取了绿松石啊挂在那个鸡的那个耳朵上，然后取来黑玉贴在那个鸡的爪子上，最后啊还取来了红宝石。红宝石啊，给它装在哪里呢？装在这个地方，装在它的那个头顶上。哇，鸡看了自己红红绿绿的，好漂亮哦，还有美丽的鸡冠戴在头上，满意极了。后来走起路来，抬头挺胸的，尾巴是翘得老高的哦。人啊，受到了这次教训呢，他就决定要珍惜这100年的寿命。然后每次啊，一听到鸡叫的时候啊，就立刻哦跳起来，再也不敢贪睡了。这故事说到这边啊，小朋友没有感觉到，对呀、五岁能做什么？我只有5岁，我能做什么？好像什么事情也都还没开始。所以啊，如果你在床上睡太久的时候，你或许可以想一想这个故事，或许你可以，早一点起来做一点体操啊，或者是看看书啊，或者是运动一下，或者是帮爸爸妈妈做一点家事也不错哟。利用时光，不要睡懒觉了，好不好？好啦，王娟哥哥说故事到这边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如果喜欢我们的频道，欢迎按赞、分享、加留言，并且开启叮小铃铛哦！王娟哥哥等你来啊！